白鹿曾瞬息恋情实锤，韩国同游细节大曝光。谁能想到，一次看似再普通不过的剧组团建，会被网友拆解成一整套恋爱推理学？事情发生在2026年农历大年初3，临江仙剧组部分主创现身首尔街头，本来只是演员们放松行程，结果被路人镜头精准捕捉，瞬间引爆全网。风暴中心毫无悬念地落在了白鹿与曾舜晞身上。2月22日，宏大商圈，白鹿一身咖色机车服搭配微喇牛仔裤，干净利落的美拉德风在人群里极好辨认。曾舜晞没有刻意抢镜，却始终保持半步距离的陪走位。这类站位在娱乐圈被称作安全距离，问题在于安全的有点熟练。当网友举起手机时，曾舜晞的下意识躲闪被慢放、逐帧、反复分析。有人说是职业本能避嫌，有人说是被点中心虚。围观群众一边嘴上喊着别过度解读，一边把视频保存了3份，生怕漏掉一个眨眼。真正点燃 CP 粉的是烤肉店里的酱汁事件。目击者描述的绘声绘色，白鹿嘴角不小心沾了酱，曾舜晞突然举起手机对准他，抓拍成功后，两人像被戳中笑点的高中生，在餐桌间追逐打闹。这不是偶像营业式的可爱，而是那种完全忘记镜头存在的自然反应。更巧的是，这一幕与临江仙片场流出的花絮高度重合。梁咏琪的镜头里，白鹿举着烧酒杯，眉眼弯弯，曾舜晞侧头看他的眼神柔软的不像演出来的。网友一句话总结得很毒也很准，演得出来的暧昧，演不出这种松弛。双引号。有知情人爆料，这已经是两人的第3次刚好在同一座城市。2025年深圳团建，曾舜晞自驾6小时赴约，被粉丝调侃为人形导航仪之为白鹿启动。临江仙拍摄期，互相探班频率高到不像普通同事。2026年首尔团建，没有工作人员全程陪同，自由度明显更高。最耐人寻味的是，剧集杀青1年后，两人在公开场合仍然保持自然拥抱的习惯。工作室的纯友谊声明，在这种对比下，反而显得用力过猛。网友的逻辑很简单，如果真没什么，何必解释这么多？首尔机场的片段被称为隐藏加分项。韩国粉丝认出白鹿时，他脱口而出的流利韩语让现场一阵惊叹。站在2米外的曾舜晞充当起散装翻译，明明不用翻，却还是下意识配合。更离谱的是纯语爱好者的加入。当白鹿说出在看我的剧吗，曾舜晞同步的口型被解读为临江仙。这类分析听起来很悬，但架不住网友乐此不疲。娱乐圈就是这样，真相未必重要，过程一定要热闹。同行的还有梁咏琪、陈赫毅等人，分工却意外清晰。陈赫毅推行李，梁咏琪负责拍照，曾舜晞掌控行程。白鹿的手机镜头优先对准曾舜晞。网友整理了流出的37张偶遇照，白鹿与曾舜晞同框16次，远高于与其他成员的频率。数据100，争论就变得很难继续装作没看见。有意思的是，部分媒体在报道时直接把5人团建简化成双人约会。梁咏琪、陈赫毅仿佛自动隐身，选择性剪辑加剧了公众的猜疑，也让原本还能解释为友情的画面被迅速推向暧昧区间。一位剧粉的评论被顶到高位，真正的关系不需要官宣，看看谁在刻意避嫌就懂了。这句话不一定公平，但在舆论场里杀伤力极强。评论区已经变成大型情绪混合区。祝福派，这俩要是真在一起，我直接给临江仙2刷3刷当份子钱。成年人谈恋爱就该这样，低调又坦荡，柯得人心情都变好了。双引号，理性派，目前证据不足，
下结论太早，别给演员制造压力。同事关系也可能很亲近，别一口一个实锤。双引号，吃瓜派，不管真不真，这糖我先吃了。求一个幕后纪录片，我愿意付费。双引号，最微妙的是那一小撮祝福但不站队的声音，如果是真的，恭喜；如果不是，也希望别被舆论伤到。这类评论安静，却格外难得。在这场舆论风暴中，最被反复拎出来讨论的，其实不是照片，而是态度。双方团队至今口径统一，4个字总结：剧组有情。听起来很合理，也很标准，标准到让人起疑。因为如果只是普通同事，完全可以冷处理。可偏偏是这种不急不缓、不咸不淡的回应，让网友自动开启反向验证模式。如果真没什么，为何每次被拍到都显得如此熟人？如果只是朋友，为何避嫌动作却如此精准？如果关系清白，为何粉丝扒出的时间线总能无缝衔接？有网友一针见血的总结，内娱最不可信的4个字，从来不是马上官宣，而是只是朋友。双引号，不得不承认临江仙在这次事件中起到了放大器的作用。剧中两人本就是从并肩作战到情感递进的关系设定，情绪铺垫细腻，互动节奏克制。剧外，当现实中的相处状态与角色气质产生重叠，观众很难不产生代入感。有剧粉直言，如果他们只是演得太好，那只能说明他们的默契已经超出一般搭档。也有人半开玩笑地说，这是我第一次觉得售后受到了现实生活里。双引号，这种情感投射并不稀奇，但危险也正在这里。一旦观众分不清角色与真人，任何现实互动都会被自动解读成剧情延续。比起被反复播放的视频，还有一些细节只在小圈子里流传，却越看越耐人寻味。比如，白鹿在个人动态里点赞的一条模糊风景照，被扒出取景角度与曾舜晞手机里的照片高度一致。曾舜晞近期采访中多次提到最近心态很松，语气明显比以往柔软。两人几乎同时更换了手机壳，风格相近却不完全一样，被粉丝调侃为刻意避开情侣款的情侣行为。这些东西单看都站不住脚，但当它们被放进同一时间轴里，就会产生奇妙的叠加效应。网友常说的一句话在此刻显得格外贴切，不是证据在说话，是氛围在逼供。双引号，很有意思的一点是，与以往绯闻不同，这次事件里祝福派的声量异常稳定。原因很简单，第一，两人的公众形象都偏成熟稳重，没有塌房前科。第二，这种被拍到的相处状态没有油腻，没有刻意营业，反而更像普通人。第三，也是最关键的一点，他们并没有借绯闻炒作作品，没有买热搜，没有引导话题，没有顺势官宣新剧。在内娱这个流量至上的环境里，这种什么都不做，反而显得稀缺。有网友留言说得很温柔，如果是真的，那是两个认真生活的人刚好相遇，如果不是，也请别用恶意把他们推开。双引号，发展到这里，事情其实已经出现了微妙的转折。最初大家追问的是不是恋爱，现在更多人在讨论的是，这种关系状态本身就很美好，不官宣，不表态，不解释太多，却能被外界感受到松弛和舒服。这种状态已经比很多高调爱情更让人向往。或许正如一位高赞评论所说，成年人的感情不一定要给观众交代，我们能看到的是尊重、默契和边界感，这就够了。双引号，可以预见的是，这场讨论不会立刻结束，新路透、新截图、新解读依然会周期性出现，但不同的是，
语气正在发生变化。从最初的实锤没到现在的随缘吧，公众情绪明显趋于温和。这也许是最理想的状态，不被逼问，不被消费，不被迫站在任何立场上。结语：答案未揭晓，显微镜不会停。这段始于临江仙的缘分，究竟会走向友情以上，还是继续维持最佳拍档？在当事人亲口给出答案前，所有同框画面都还会被反复审视。在全民磕 CP 的时代，真相往往藏在那些没被剪辑、没被设计的瞬间里。是自然流露，还是被放大的误会？时间会给出答案。至少现在，这趟首尔之行已经成功让无数人心甘情愿地继续关注下去。